问一下那个鼻子这边有那个鼻翼哦，有没有分鼻子跟鼻翼这种讲法？只能把过了个门了，还有，是谁？我说我带孩子的呀，没有分那么清楚。那问一下哦，那个鼻子这个鼻孔怎么讲？里面的鼻屎怎么讲？有的小朋友，哎，你不要挖鼻屎，很脏。嘎啦，嘎啦子，嘎啦子，母户，就是鼻屎上。对对。那那个鼻涕呢？鼻涕。鼻涕哈。那里面那个鼻毛，有时候我们鼻毛会长出来，要拔掉。那个是。鼻毛有的会露出来，不好看。母鸡母户哎，忘记了。母鸡母户母户母鸡。母鸡。母鸡。对，母鸡。有个那个舌头有耳了。了，后面一个了。母鸡母户母户哈。那个流鼻血怎么讲？生乌恶。生乌恶。对，生乌恶。生乌恶。对。那像那里的会常常那个鼻子会过敏哈，鼻子很敏感很过敏，那个怎么讲？我们也分不清楚。哦，那好，那个痰怎么讲？哎，咳嗽那个痰了。那个，比如说我们擤鼻涕。哦。那个擤鼻涕，那个擤鼻涕怎么讲？这样。那老了，不要我马给是干我喝我啥药哎。嗯，不客气。但很厉害嘞。但有时候里面有痰啊，你会这样，不行，呸，这样。那个擤鼻涕会不会讲？那有时候里面会有那个脓啊。有时候那个感冒发炎啊，里面会有痰，鼻子里面会痰，因为。是，我来给带了，我也给你看到了。是哪里？我们不是个。